我在协和学到了什么？作者冯唐。30岁后什么时候退休是个大问题，回答这个问题的方式有很多种，比如国家规定现行是男性60岁退休，女性55岁退休。听说因为社会老龄化日趋严重，有关部门要延长退休年限，男性65岁，女性60岁。再比如挣到够花马上回家，当然现在够花是否将来够花需要充分考虑通膨胀和欲望膨胀。还有一种针对自己的算法，我的工作年限至少要等同我的上学年限，否则觉得愧对社会，内心不安。我小学中学义务教育12年，协和医科大学义务教育8年，美国 MBA 教育2年，也是拿了美国提供的奖学金。2014年春夏之交，我受协和邀请，去协和医大近100年历史的小礼堂，给小我20岁的师弟师妹讲协和传统。我使劲想，协和8年大学教育，我学到了什么？我觉得我在协和学到了10件东西。第一，系统的关于天地人的知识。在北大上医学预科，学了6门化学，和北大生物系生物化学专业学的一样多。学了2门动物学，无脊椎动物学和有脊椎动物学。我第一次知道了鲍鱼的学名叫做石决明，石头明快决断。学了一门被子植物学，还学了各种和医学似乎毫无相关的东西，包括微积分。在中国医学科学院基础所学基础医学，当时学了大体解剖、神经解剖、病理、药理等等。从大体到组织到基因，从宏观到微观都过了一遍。在协和医院学临床，内外妇儿神都过了一遍。由于89年的影响，我去北大之前还去了信阳陆军学院军训1年。当时我们学了如何带领一个10来人左右的班级，如何攻占一个山头，如何利用一个墙角射击，如何使用3种枪支等等。进军校的时候我身高1米8，体重108斤，出来的时候身高没变，体重150斤。如果没有军训，我可能就活不到今天。军校期间，我看了11本英文原文的小说，包括一本是劳伦斯的。现在回想起军训、北大、基础、临床，我常常问一个问题：学这些东西有球用呢？第一点用途，在大尺度上了解人类，了解我们人类并不孤单。其实我们跟鱼、植物甚至草履虫有很多相近的地方。人或如草木，人可以甚至应该偶尔禽兽。第二点用途，所学过的知识哪怕基本都忘了，如果需要我们知道去哪里找。因为我们学过，我们知道这些知识存在，我们不容易狭隘，不狭隘往往意味着不傻。第三点用途，是知道不一定所有东西都需要有用。比如当时学植物，我还记得汪进武教授带着我们上窜下跳，在燕园里面看所有的植物物种。后来我读过一句诗，在一个春天的早上，第一件美好的事是一朵小花告诉我它的名字。第二，知之为知之，不知为不知的求实务真的态度。先要承认自己的无知和无能。学稀释内科的时候，导师反复强调，8%的病不用管它，自然会好。这反而映衬了我们对很多疾病并不彻底知道成因，并不确定什么治疗方法如何有效，如 SARS。到现在也不清楚为什么会出现，为什么消失。也不确知明年会不会再出现。其次，面对这么多的未知，
我们还是要给病人相对笃定的建议。我们要给病人列出几个可选方案，要跟病人讲清楚不同方案的优劣，要给出我们推荐的优选方案。在此，不做假，不能说假话，不能做假数据。我现在一直坚信，如果没有真的存在，所谓的善只能是伪善，所谓的美也只能是妄美。我记得在协和教过这句话，说哪怕再难听的真话也比假话强。最后，要有天然的谦虚，因为你不知道，你做不到的太多了，你要永远保持谦和。导师郎景和讲过一个故事，有个妇科大夫曾对他说，郎大夫，我做过很多妇科手术，我从来没有下不来台，没有一个病人死在我的手术台上。郎大夫停了停说，尽管有些残忍，我还是要告诉你人生的真相。人生的真相是，你手术做的还不够多。第三，以苦为乐的精神。学医很苦，原来有个协和老教授说，原来的协和校训是吃得苦中苦，方为人上人。后来解放了，新社会了，校训只剩前半句吃得苦中苦。我做医学生的时候，那些大我30-40岁的老教授，早上7点之前穿戴整齐，站在病房里查房。我再贪酒再好睡，都不好意思7点之后才到。上世纪90年代，协和门诊夏天没有空调，教授们也是西装领带衬衫，从早上8点到下午3点不吃饭，几乎不上厕所不喝水，汗从脖子上流下来，流进衬衫。当时的协和不熄灯，教室在7-8楼，住宿在6楼，食堂在地下室，晚饭4点半开，从5点多开始看书，一直看到深夜。从那时候起到40多岁的现在，我没有在晚上12点之前睡过。第四，快速学习一切陌生学科的能力。最开始学神经解剖的时候，协和内科主任以过来人的身份去给我们鼓劲儿。我问，颅底10个大窟窿，你还记得哪个是哪个吗？哪个都有哪根神经、哪根血管穿过吗？我估计当时的那个内科大夫心里非常恨我，他当时的回答是，我虽然忘记了一切，但是我学习过，我清楚地知道怎么学习。第五，热爱实操。实操就是落实到底，把事儿办了。什么是临床？协和老教授讲，临床就是临床，就是医生要走到病人床边去，视、触、叩、听。书本永远是起点而已，永远难免苍白无力。一手资料永远远远大于2手资料。第六，追求第一。协和在东单3条方圆这几10亩地，每年几10个毕业生，最初的200多床位，至今的近100年历史，就是一部中国现代医学史。没有协和就没有中国现代医学。如果问协和门口的病人为什么非要来协和，病人常常会说，来协和就死心了。病人和死亡之间，协和是最后一关和唯一一关，所以这一关必须是最好的、最牢固，这是荣耀，也是责任和压力。第七，项目管理。所谓项目管理，就是在有限的时间、人力、物力下把事情做成。协和8年，尽管功课很忙，又忍不住看小说，我还是做了北大生物系的学生会副主席和协和的学生会主席。寒暑假基本没闲着，看小说之外都用来完成一个个项目。比如在北大的第一个暑假，和4个同学一起和植物学汪进武教授去四川和甘肃寻找一种非常少见的山竹。
我完全忘了那种山竹的重要性在哪儿，似乎找到之后可以改写被子植物史或者呼唤神龙。我记得的是师徒五人漫游20天，每天住旅店，每顿有荤有素，最后在有限的预算之内找到了那种山竹。第八，与人相处，与人分利。当时协和一间宿舍10平方米，放3张上下铺的床，住6个人。当时协和一届一个班，一个班30人，一班只有一个班花。这种环境教给我如何在资源有限的情况下与人相处，与人分利。第九，抓紧时间恋爱。大学期间20多岁，你会觉得时间永远静止，人永远不老，但是这是幻觉。这段时间过得再慢也会过去，男生小腹再平坦也会渐渐隆起或者松弛，女生面团再粉白蜜嫩也会渐渐残败。大学的时候，班上的妇女是很美好的，奉劝各位男生，花开堪折直须折，莫待无花空折枝。协和往西不远有东华门、筒子河、角楼、午门，傍晚牵了手走走，很好的清风朗月，从来不用1钱买。协和往西不远有3联书店可以乱翻书，往北不远有中国书店可以乱翻书，往任意方向都有大量的马路牙子可以坐着喝雪花啤酒乱看姑娘，这些都不太费钱。第十，人都是要死的。协和8年集中见了生老病死，深刻意识到人终有一死，这似乎是个废话，但是很少人在盛年认识到这点，更少人能够基于这个认识构建自己的世界观、人生观和价值观。因为人是要死的，所以一个人能支配的有效时间非常有限，所以要非常珍惜每一餐每一天，都不要轻易给无聊的人或事。因为人是要死的，所以人不要买自己用不上的房子，不必挣自己花不了的钱。像协和很多老教授一样，早上在医院食堂吃碗馄饨，上午救救人，下午泡泡图书馆也很好，甚至更好。因为人是要死的，所以要常常念叨冯唐说的9字真言：不着急，不害怕，不要脸。